翠红关，回关来！何人教官？奉公主之命，要出关办公务啊！可公主的令箭？哦，令箭在此。来啊！在。开关。是。开关了。哈！你实在太无良心！马大家速速禀报太亲王，我2万名的大军，查家要亲自对赶4边鬼。是。还车。参知公主。豆娘，豆娘，这么多年来，你的顾虑是对的。龙主，伊是中原人，查家会当留住伊的人，也袂当留住伊的心，也是甘愿倒转去中原。一个亲身去追赶伊是？无对，千万不可。东爷，为什么你唔准我去追赶4边鬼？公主，你暂时息哦，听我讲。10几年的翁某感情，我竟然无法度通挽住伊的心，讲行就行，叫我怎样袂生气10多年来，因夫妻敢有恩爱？东兄，你这句话明明是白问的，阮翁某有恩爱无恩爱，敢讲你看袂出来？安尼就对。恩爱夫妻，伊会不顾离别，想必伊是另外有苦衷啊。洪杰家贫的事，我一再要求要接掌兵权，就是顾虑你的终身幸福，甲惊4片鬼倒回倒转去中原。也不过，伊还是甘愿离开我。伊的批来有讲，这是暂时的离别。要若安尼，伊还佫会倒转来嘛？主，我希望你会当原谅伊啊。4边鬼在讲话。公主。你不顾离别，你这样心
四边柜有啥物心思？当然你早就知影是。我唔知影。也毋过，四边柜，伊是中着奸计，才来到咱西凉。后来，又搁受你家逼婚，这个一切，全是由于不得已之下，由别人嚟安排所定。所以，你唔该想看觅。既然伊冒着性命危险，要倒转去中原，一定是为着要探望某一个人啊。是谁呀？就是情路子。我嘛唔知影。马达加海，在。马上闭马对赶。是。公主，公主，这是何苦咧？公主，强家即摆已经过二关咯。就算讲伊四边柜已经倒转去中安城，大家也是共款要甲追倒转来。公主，公主。定志在此。这是第二关南岩关，若无太清王的令旗，请恕末将不能上礼。请看令旗。来人啊！在。开关。起。开关。还我何人？吴老将军，寿仙翁回来呀！寿仙翁，哦，红山林啊，果然是寿仙翁无错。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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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
苏先锋，你来离开故乡18年，今仔日会搁再倒转来故土，真是可以可母虎敬你一杯。多谢。哈哈，想起当年你在沙场咧建了悍马的功劳，真是年少的英雄。如今老了。哈哈哈，无错，人生如梦，光阴一个过是非常的紧，转一个眼已经18年咯。苏先锋，你拄则是官话咧叫官的时阵，若唔是迄匹肮脏人马，懦夫也袂认得你是当时的先锋啊！哈哈哈哈！我老将军，你也叫我从松咯。哦，哈哈哈！记得当时，你又为何陷害？无为啥和你颠倒来娶到一个如花似玉的大正公主来为妻，真是因祸得福啊！老将军，你也真爱讲笑。丁将军，西凉大正公主贬为玉门关。什么？苏先锋，这是安怎样？请你解释给我听的。无老将军，当初木匠教皇相府3000金成亲的代志，梁伯你也知影。这阵当时轰动全长安城，哪会讲唔知道理呢？你现在我带大战力，所以。哈哈哈！原来就是苏先锋你的家务事哦。既然那家呢，应该我赶紧迎接到大战率入关才用的。四边开，你未免太绝情。是什么代志？公主啊！
公主啊，保全的意愿。相依为命的，保全的意愿。是，公主原谅，阮满眼的伤心啊！泪汪汪，你欺骗。飞马宽步，太青龙变在边关。公主，你这讲什么？我要向中原宣战。